好，我们要持续来关心中度台风尼莎7级风的暴风圈已经在上午触陆了，但是受到了高压减弱，还有东沙岛上热带性低气压的影响，尼莎路径稍微偏北，从原本预估台东成功北移到花莲市登陆。下午开始呢，全台将逐渐笼罩在尼莎的暴风圈当中，那么尤其是宜兰、花莲、台东跟高屏山区，气象局更发布了超大豪雨特报。云图上清晰可见，尼莎台风的暴风圈结构更为扎实，从轻台增强为中台，路径也更为北偏。登陆地点研判将从台东成功拉高到花莲，中心大约在花莲东南方200公里海面。但7级暴风圈上午10点左右已经触及花东陆地。会偏北一点的原因，除了它发展的稍微强一点之外，热带性低气压实际上离它的距离是稍微远的，所以路径上是稍微有点偏北。中台尼莎预计晚间8点左右登陆，不过周六上半天东部、北部已经明显感受雨势。气象局更针对宜兰、花莲、台东、高屏山区发布超大豪雨警报，高雄、屏东、花莲、台东山区更可能出现600到900毫米雨量，平地也有400到700毫米雨量，全台雨势都不容小觑。周六晚间到周日清晨是尼莎台风风雨最强的时候，但尽管研判明天清晨中心就会从中部出海，但也不代表威胁解除，因为东沙岛上另外一个热带性低气压发展，不排除增强为10号台风海棠，受到尼莎台风牵引北上，西南风或者西南气流。那这个台风过去之后带来的雨势在中南部地区不一定比东半边来的小。这个是要特别注意的，以我们现在的预估，就是已经比较大了。气象局不排除海棠形成之后将和尼莎互绕产生藤原效应，届时双台夹击加上西南气流影响，中南部暴雨可能持续下到下周5，千万得特别当心。民视新闻曾媒李泽明台北报道。